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能源与冷冻实习的单元。那冷冻与实习这个冷冻实习这个单元里面我们的第一站就是要讲到电冰箱的系统处理。那整个考试的流程是大概是55分钟左右。那首先你要先准备一些器材器材的话，第一个就是我们2分的1/4 OD 的铜管那还有你的钢尺那还有你的这个整个顶级检定的设备电冰箱一套，那要带有4颗阀组4颗阀组，然后我们还要带一个综合压力表那还有一颗真空器。好，首先我们先准备一根30公分的2分的铜管那先用钢尺画10公分1小节，那分3等份。那先做注记，我们拿着我们的切管器就在这个刀口上这个切割首先你当然是要戴上手套我们就把它切成3段这是第1段，再来第2段。这个滚轮一定要记好然后最好如果手力不够，我们可以加上夹管器夹管器先做一个动作，夹管器先夹上夹管器加上，然后在我们做的记号这个10公分的铜管，我们进行切割的动作。好，再回一下。好，准备好了我们3等份的铜管之后，我们现在进行敲杯型口的动作。当然是要一个管径高，拿着我们的冲杆，那在敲杯型口之前，记得先用刮刀刮一下毛边，杯口要朝下，另外一边也是一样，杯口朝下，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一个管径高，这时候我们就拿着榔头，进行敲击，垂直的不能打歪已经有一个响声就停止那另外一头也是一样进行敲击一样大概是一个管径高，利用这个冲杆固定一下那一样拿着榔头敲击毛边打好之后进行敲击动作像这个是有滑掉，代表没有锁紧就是再把它锁紧一次，再锁紧一次，这个利用冲杆锁紧，好 ，OK， 就这样子，这样就是我们的中段，那再来的话，我们的喇叭头制作，我们就要用一支专用型的喇叭口扩管器我们一样先刮个毛边，杯口要朝下然后找1/4的2分的铜管去夹那大致上这个就是大概10块钱的铜币的高度10块钱的高度
我们要把它夹好，然后利用这个红色的线，啊，我特别强调一下，这边有一个红色的一个箭头，啊，这特写一下哈，这里大概10块钱的高度，好，我们用这个红色的线对准它的线，对准，啊，对准这条线，去把它固定好，固定好，固定好之后，我们就往下走，扣这个喇叭孔，打到一声这个靠一声滑牙，滑牙，这时候就可以退，这样子，然后我们再退出来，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喇叭孔。好，我们现在再来第2段，就是要做焊接的开设第一个要先开乙缺，开半圈，氧气总开关也开半圈，然后这个压力的话调0.2到0.5，那氧气的话也是一样开2.5到3.5，2.5到3.5，这个公斤的压力。然后我们再来的话，我们就要点火器。好，我们先试一下点火器的状况。第一个，我们先试着开乙缺，先开乙缺，再开氧先试一下气流，看一下气流，气流。好，我们现在先点火，这是开乙缺，再开氧气。要调到中气口液，我们再做烧焊，大概是这样一个。那关的话是先关氧，再关乙缺。再来我们要开设的是氮气首先我们先开总开关，最右边的这一颗是8公斤的站压的压力，最左边的是我们氮气流量的压力首先我们这个开4公斤向右选4公斤。那气流的话是5cc 这个小钢珠要浮起来这时候我们可以试一下气流，我们可以试在这个水里面原来有气流这是氮气这不会爆炸的这是氮气我们再试一次这次这个是氮气。再讲一次先开设我们的总开关，那右边的站压的压力先不要开设，它是要8公斤的。那左边的是4公斤，那它的流量的话是5cc就是每分钟有5cc 的一个流量做烧焊这个就是我们的开设开设完之后，我们就准备好这个是做无氧焊无氧焊。那铁轂躏这条管子是要做氮压试验的管子这是8公斤的再来我们要组装我们这个铜管铜管的话是这样的第一个一定要先装上螺帽先装上螺帽，螺帽装上去之后然后试一下这个杯孔可不可以套得进去不能太大或太小或歪斜。那第二个的话就是我的杯型孔这样套。那第3个就是一样喇叭孔套上油粒套上油粒，这时候我们就把它手上这个。那手上之后，我们就开始把它锁紧那这个也是一样的锁紧这可以来对准这个螺帽，然后我们用2只扳手，一大一小，切记要一大一小，把它锁紧。我们要把它锁紧，然后这时候套上来，这时候我们要开始要先做什么？断热处理，断热处理，避免烧到管子，烧到我们这个塑胶管，要做断热处理。那氮气流量计是接到2号这做到2号。那第1号我们要关闭，
啊，逆时针为开，顺时针为关，啊，这个要打开，啊，逆时针开，这个也要打开，啊，这个要打开，啊，这代表我现在有气体，啊，有气体，啊，有气体，啊，我再一次啊，同学可以再看一下，我先关闭吧，啊，你现在呢有气流，有气流，啊，有气流，啊，就代表我在做无氧汗，啊，那这一颗也是关起来，啊，这一颗也是关起来。就2号把3号打开就好，啊，打开接气啊，1号跟4号关闭，这样我们烧汗的时候，那个碳沙才不会流到系统里面。这时候我们做好淡热处理之后，我们就拿着我们的焊枪，啊，准备要做烧汗。那我们就拿着我的点火器，啊，拿着我们的护目镜，黑色的护目镜，好，那我们先点火，啊，先点火，哦。就太小哈，然后再开，我们开到这中性火焰，啊，那先烧哪里呢？先烧气流来的方向，因为我是这样气流进来，走这里出来，那我们要先烧前侧，再烧后侧，记得，不可以烧到管子哦，不可以破坏机具哦，那就是这样子，我们就先烧前段，准备了5%的或者2%的焊条，就做烧焊。飞行口烧飞行口的前沿，好这样子。这边要够这边也是一样。烧焊这里。烧红了就是上我们的焊药，我们的银焊条，我们对着焊药检查一下，火焰的话就是这样，最好一次就到位，OK， 好，那关氧缺。我们烧完了之后，我们要做冷却，要把这个铜管跟这个铁板做冷却，避免你烫伤，这一段切记哦，这个是很烫高达1000度左右因为要把铜管融化，一定要先做处理，然后把这个流量5cc 的要卸掉，然后这时候我们要关闭我们这个氮气流量5cc 然后紧接着我们就要装设这个铁波笼管，铁波笼管，那开设的话，我们先把总开关关闭，我们转8公斤，这个有个8公斤，8公斤，等一下要开设是8公斤，那我们要先接上综合压力，首先我们要准备这个综合压力表，这个综合压力表是0到300磅，那我们要打132磅进去，就是14.2乘以8公斤，大概是130、140磅。那低压的是蓝色，高压的是红色，综合压力表中间的是黄色的，都要带有宽段法，都要带有这个宽段法。我们不用的时候，我们可以把它切横向，那这个是综合压力表。那我们现在要用的这个冰箱，我们检定的这个冰箱，我们先就要把蓝色接到3号阀，红色接到4号阀。那阀体本身的话是1号阀开，逆时针为开，2号阀关闭，我们现在这是开，这顺时针是关，3号阀是开，有回半圈，这个也是开，回个半圈，那总之就是1号阀开，2号阀关，3号阀开，4号阀开，就最主要就是要看我们的烧焊是不是有站得住压力，那这时候我们就接上这软管打直的，我们接上铁波笼管，这时候我就开设我的压力调整阀，这第2颗，这时候我们就转这个压力调整阀。转到8公斤，看一下，这是10公斤，这10公斤，
好，我们回一下它是关住的，好，10公斤。这时候我们的气流就氮气流到这边，到我们这个然后我们这时候我们就开设特写这个，是的。这时候我们就打开，逆时针开，我们这有一个140磅，这时候我们就打开了。打开完之后，我们就把它给关闭，就是关闭哪一个呢？关闭我们的共同接管，这个共同接管把它给关闭，然后再关闭我们的总阀，然后卸掉我们的中间管线，这时候把压力调整器的旋钮转松，这样子做耐压试验。这时候我们就赶快拿着我们的肥皂水，我们试这3个点，这3个点，拿着我们肥皂水试，试我们烧焊的点，烧焊的点位，看看有没有冒泡泡，这里，还有这里，这里，看我们锁的地方有没有冒泡泡。这时候做3分钟的耐压试验，看这个3个点，如果有冒泡泡，我转一下，特写一下，我们就试我们的焊接点，试我们焊接点，看有没有冒泡泡，试我们的焊接点，如果没冒泡泡，代表我们的焊接是成功的。那如果你没有锁紧的话，我们看一下，这个泡泡会上当。这时候我们就用手锁紧，或是用工具锁紧。这个就是很明显的有漏。那这时候就要补灌。一定要锁紧。一定要锁紧。锁紧。或是用工具将它锁紧。这个中间固定一个小支的开口扳手。那这边顺时针锁紧。顺时针锁紧。顺时针锁紧，这样子，利用扳手，一个朝上，锁紧。首先我们先开这个铁波浪板，然后接着这个我们的黄线钢管，那打开我们这个压力调整阀。压力调整，低压有到140，高压到140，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关闭我们这个关断阀，然后将我们总开关关闭，然后卸掉我的耐压的铁泵管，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做3分钟的静态测试，3分钟，这时候我们是开设耐压3分钟。在这个耐压3分钟过程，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压力就是8公斤乘14.2132，大概这个位置。这里高压140，这边也有140，那高压低压都有进去。这时候我们就是试肥皂水，这时候就是试肥皂水，试我们的肥皂水，那看它有没有漏，那如果没有漏的话，就代表我们的耐压试验是成功的。耐压试验是成功的，好，那耐压试验完毕之后，我们要泄气，我们就从2号阀泄气，看一下2号阀泄气，2号阀泄气，然后再从3号阀、4号阀泄气，开这个，然后再锁紧，锁紧，它是归零，紧接着这个就是完成我们的耐压实验。紧接着我们要做抽真空的动作，那抽真空的话也要3分钟。那这时候我们就将我们的综合压力表的黄色软管接上真空棒，就是平顺的拿手它。我们这是有带粒子阀的真空棒。那再来，我们要将我们的真空剂特写一下我们的真空剂。我们真空剂的话是代表说现在是一个大气压力，一个大气压力是0，
那我们待会会抽到这个30这个位置，就76CMM VAC 的位置。好，那我们就把它接上来，接上就，好，就这样跟真空机接到我们的2号阀，接到2号阀。好，那你确定我们的压力都是已经卸掉？好，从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到0、0，好，这样才会把真空机给打坏。好，这时候我们就开2号阀，全开，1号阀开，2号阀开，3号阀开，4号阀开。好，这时候我们接到我们真空机，开着我们的阀的低压表跟高压表都打开。这时候我们就开棒鼓，好，开我们的棒鼓，就开始抽真空。好，看一下，起身，热水，热水，好，已经降下来，降到这个，好，这个要维持3分钟以上，维持3分钟以上。好，这时候你没有事情，这时候要拿着3用电表，好，拿着3用电表去做测试你的电阻，我的电源，我的电路是否正常？好，我们去量测，测写一下，看我们的电路，我的电阻值，电阻值现在大概在多少的位置？10.7欧姆，10.7欧姆。量测我们的电压119.4 V。好，再做一个动作，先关闭，再打开。我们电压119.3 V。好，都检查好之后，我们的时间也差不多了，3分钟到了。3分钟到的时候，特写一下。这时候我们要关闭我的2号阀，先关闭2号阀，好，40声关闭。好，这边有一个关断阀，记得要关闭，然后再关闭，由上而下关，由上而下关。我们先关这个低压跟高压，关断，然后关闭2号阀、1号阀、3号阀、4号阀都是开的，就是松的开的，然后关闭最下面的这个中微压力表的这个真空棒的，然后再关闭电机。好，这时候进行暂空。刚刚是抽真空的动作，现在是暂空。首先，我们现在要做灌冷媒动作。我们刚刚流程当中，第一个就是做铜管处，然后进行焊接，焊接完之后做耐压试验，耐压试验之后要放气，要把氮气泄放掉。氮气泄放完之后开始抽真空，抽真空要3分钟，再来是做暂空，也是3分钟。好，我们现在3分钟暂空完毕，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表头，我们现在是在负压的位置，就是76 CMM， 高压也是一样，就是低压，高压也是一样。好，我们的综合压力表上面的表头也是一样，这边是负压，而且我们是关闭的。好，那我这个2号阀的真空机的表头这个阀就是卸下来，避免待会在灌冷把我的冲破我的这个压力真空剂，真空剂。这时候我们就要戴上防冻手套，防冻手套比较不好施作，这时候我们为避免冻伤，而且要戴上护目镜，透明的护目镜。这时候我们接在这个冷媒桶上面，分离式的话是要打不惯，那电冰箱的话是7台罐，这时候我们就锁上冷媒桶。那这个是淡蓝色的，是134A 的134A是电冰箱使用的，那我们就先开半圈，先排气，先开半圈，这个打直的，打直的，那这时候我们开半圈，先排空，
这排是排这一段管路的空气，这一段管路的空气，再一次热血一下，这样子排气，气流声，滋滋的，好，这时候我们再把它锁紧，好，然后我们要先开高压，开50，大概50磅，热血，开高压，过50就关起来，慢慢你看50这里会下降，低压会上升，低压这表会慢慢上升，代表系统没有堵塞，因为我们这个冰箱压缩机之外，我们有冷凝器在两侧，然后有过滤干燥器，我们现在是从高压直接打过滤干燥器到麻气管，直接到正麻气为低压，所以这个看它有没有堵塞，这里可以看，不能在负压下抽真空或是动作，按压缩机动作，所以要等它，如果说你开了50之后，然后冷媒关进去，看它有没有回升，有回升代表我们的系统没有堵塞。那我们现在开始要灌冷媒，第一个动作，我们先看一下您的压力，这已经高压关闭，低压也关闭的时候，这冷媒有进来，已经在0以上，这边也有，这个是不用看它，这个是我们看一下温度，是8.6度C。这时候我们把插座插上去，这时候我们就开低压灌冷媒，我们开设我们的冷媒桶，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开低压，我们就送上电，在送上电之前，再量测一次，我们的电压，已经进来了119.7伏特，我们的电流是大概10.6欧姆左右，这时候我们开始要灌冷媒，我们就启动我们的压缩机电流，这时候，启动的时候你看一下，压力马上下来，低压这里马上下来，那我们高压就不要再开了，只要开低压就可以，低压的，然后看着勾表，我们的电流瞬间马上到1安培，慢慢的灌，不要太急，不要一下子太急躁，正常的话是定量充电，是用这个磅秤，定量充电。假设我们这个是600A 的，我们就用50克左右，45到50克左右，134A 的话，我们就看电流值，用它的那个名牌上面的核定的电流值，那我们现在慢慢的充电，看一下这个，我们维持在0左右，0以上左右，高压的大概130，高压目前还没有，温度慢慢降下来，18.3，降到17.3，那电流值大概1左右，1上下左右，不要太急的灌冷，就是慢慢的充电，然后可以将手套拨一次起来，摸一下两侧，有温温的，有热度，再把它再开始散热，开始做工，现在电流降下来0.71，这时候我们可以再开一点，开一点，再开一点，高压要大概130，高压在130磅左右，再上去，再关掉，1安培，温度迅速下降，15.4了，再看一下，流量0.87，再看一下，那个气流声再来进来，迅速下降，13.1，那我们就让它继续。灌冷媒的动作，来我们看一下这里，高压已经到达这120度左右，低压在0左右，120度 psi，那低压是0 psi，那我的温度从18.6已经降到10.8，然后我们的电流值
0.82、0.81安培，好，好，那迅速下降，好，我们开设，好，那脱手套啊，还有办法感测温度，好，迅速下降，好。灌冷媒的处理是这样哈，来看一下我们现在的压力哈，目前这个压力哈，我们就补了一些进去哈，我们看一下这是有压力的状况下哈，我们补灌一些冷媒，那这时候我们温度是4.4好度 C， 那我们这个勾表要记得勾在其中一条就好，其中一条线勾在其中一条，现在是0.5。好，那我们量测我们的电压，量测我们的电压是114.9，主测120，好，这时候我们的电阻值都量测了，电阻，我们有到欧姆档，欧姆档，我们量测一下，现在测试，好，我们的电阻。我们要打开，好，那是转入，好，现在大概是8欧姆左右，8.6，好，8欧姆左右，好，都没有问题的时候，代表我们的电路是正常的，好，我们先把电关闭，接上我们的容式开关，带上我们的防冻手套。戴上我们的平光护目镜，这安全帽全戴着然后我们就先开高压进去之后，先破空，记得先破空，开一段高压，然后呢回到冷媒回到正以上，这时候我们就开电源，开冷电，好，这时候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勾表，然后看我们勾表，现在是1.2安培，看一下我们的低压表跟高压表，我们这冷媒有进来那如果说刚刚有灌了冷媒冷媒如果太多，我们可以做释放掉，当然是从高压端你当然要拿一块湿抹布，避免你受伤高压端释放掉一些，我们可以释放，做一下实验，高压端可以释放掉，避免你重伤，这个是高压端如果你冷媒灌太多的时候，做这样的处理，那我们的温度计，这个我们一定要戴上防冻手套，戴上防冻手套，好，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不灌冷媒，温度从18度 C 慢慢下降，我们的低压端我们打开来，不灌冷媒，不灌，高压到130，那低压到0左右，我们的电流值大概到1安培左右，慢慢的上去，这时候我们就关闭它，提速仪下降0.2，我们再开一点点，高压到130，我们就不灌一下，不灌的，这个要不灌的。低压会下去，高压会上升，那温度要提速下降，你看是-0.4，-0.8，这地心面板显示出来的数值，对，然后我们就等着，看一下这个电流值，关一下，直到我们温度达到-15度 C 以下，我们就要关掉我们的冷媒瓶，
好，我们就等待，好，这时候这个时间只有等待，好，然后把重要的数值要记得抄录。我们来写一下记录表，哈，在考试的过程当中，哦，你就先填写，哈，假设我考试的时间是110年，啊，5月的25号，啊，假设哈5月25号，我们上午，哈，那我们的机器编号，啊，我的机器编号可能是2号机台，那我的时间我可能是早上9点开考，好，一直考到9点55分，好，55分，那我们的加碳肉是8公斤。8公斤，啊 ，F， 记得加一个 F，cm 平方居，那我们站压，站压，当然我要先做系统处理，之前要先做什么？做铜管处理，铜管处理完之后，我们尽可能在10分钟内完成，这个敲飞行口的动作跟扩喇叭口的动作。那我这个站压要3分钟，假设我是从9点10分，一直到9点的13分，好，那以评审来讲，评审它是要倒数时间，如果我们用55分来讲的话，它可能是40分，它是45，这边的话就是写42.00，那站压后的压力也是一样，8公斤，8公斤 F，8公斤 F，然后斜线 cm 平方居，cm 平方居。那再来，我们抽真空，我们就要准备我们的真空棒补，我们假设我们是40分，那么这是37分，我们就抽真空。那再来的话，我们要做我们的占空是36，那这可能就33减3。那我们真空度的话，有公制76 cmHg VAC， 或者是写29.92 INHg VAC， 那我们要写运转电流值，我们的干球温度，干球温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室温，我们室温，我们的干式的温度计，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目前18度，这个是18度，看干球，右边是10球，干球是18度C，8度C，这个18度C dB，我们填写高压力，我们来对照一下我们这个表，这里这里的话就是我们这里是100，这里是150磅，那我们大概是135左右。那我们看看我们的低压，低压现在是负压的，负压，以综合压力表为准的，大概是现在是0左右。我们看内圈，那这边是在140，那温度是-13.3，我们达-15度C就可以超标，那我们高压就写130 psig，那低压大概写0 psig，那我们的运转电流，目前是0.75、0.76安培，那我们显示温度值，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要-15度C以下，就可以超，那目前是-15.3，所以我们直接写-15度C，dB，干球温度，目前这个温度是-15.3就可以超，那这时候就可以关闭我们的综合压力表，这个Nematic这个判断法，还有关闭我们的头，记得都戴上这个皮手套，我们再讲一次，我们的温度已经达到-15度C以下，-16.4。高压大概140，低压0左右，我们紧接着就是把这个表都写好之后勾正常，这个就完成我的检定的一个作业流程。这个时候我们就拿了这个跟封管后的铜管可以交给评审，那我们紧接着要做封管处理。好，我们灌好的煤之后，我们把冷媒瓶移走之后，我们把这个都关好之后，我们第一个要先停机。关闭电源，停机去做封管。好，当然我们要把我们的隔热一样一个隔热处理避免烧到很大，烧到的话就断掉了。准备2支封管钳，准备我们的焊条，跟我们的点火器，这时候我们一样戴在黑色温度计，第一个我们先做断热处理。再来，我们用2支这个封管钳，先调整它的间距，
啊，大概在5公分，好，5公分的里面啊，这个头发转过来大概5公分左右，啊，5公分以上啊，内部啊，先做第一道啊。当然，首先停机，记得要停机啊，先做第一道啊，第一道先加水，水底啊，退掉之后，啊，我们再做垂直风管啊，垂直风管。垂直风管，好，垂直风管，好，这时候移开我这个，好，然后进行切管动作，做风管，切管动作，好，有的用夹扁，啊，夹扁方式去杀害，啊，老师习惯的话还是用这个切管刀，用切管刀切，用这个切管刀，好，小一段有一个氮气，啊，有一个人没进正常的，好，然后这时候我们记得风管前记得要保护，啊，风管前记得要保护，啊，不要烧到这个我的风管前。那时候拿着我的点火器，拿着我的焊枪，好，开始进行点火作业，啊，点火作业一样，先开一圈，再开。我们可以焊条哈塞进去，可以用这样塞进去，好，用这样塞进去，这时候我就烧下去，火焰可以再大一点，火焰可以再大一点，这时候我们可以调整火焰，调整火焰，烧完。这样的话就可以了，最好还是由上往下，因为你都烧到那个我的工具，这样就封起来，这样就封起来，好，切记这个，然后关两圈，好，这时候就完成我的作品。拿着是某虎帽，将我的弓箭稍微插入一下两圈，因为我的风管钳这样子，我要用我的肥皂水去洗，因为目前是开设的，如果说你没有焊好的话，这边的话会冒泡，我们可以把风管钳退开来，看它气，看有没有漏气。如果有漏气，那就是你就失败了，你这检定就是没有过关。可以再检查一次。看这里有没有冒泡。如果没有的话，代表是成功。这样就完成我的丙级的第一站的检定的流程。那现在目前是停机的状态，是关掉停机，那压力是平的。那最后我们要做人为回收，我们可以释放掉，或是用人为回收机来回收，这个就给服务同学来处理。那整个这个丙级地震的作业就是到这边为止。